今天我们来到穿越首秀icon，这里吃饭很方便，可以把车抛进去。像我们这样子一抛就可以搭累饭，按楼梯直接到，很方便，带一家大小来吃。电梯出来转左手就是穿越首秀了。他们店在icon康威康乐，就在这里呀。看这里加入会员友好康，他们店有很多 VIP 包厢呀。要聚会包厢可以提前预，有些包厢还能唱 K， 消费满300可以参加抽奖活动，好多新鲜海鲜，上菜速度好快呀！他们家招牌菜都好好吃，椰子蒸鸡汤、辣子鸡、青椒熏鸭肉、小炒连片、酸辣土豆丝、饺子、金牌金汤柠檬鱼，他们等不及，很饿要开动了。而且外面座位宠物友好区，可以带狗狗喵喵一起来，你们也可以来穿越首秀icon试呀。